台湾特朗普和美国两党的最新动态，马上连线本台驻纽约记者陈菲菲来了解更多。菲菲你好。圈圈你好。菲菲，特朗普遇刺之后的采访透露出了什么样的信息？对于这次共和党大会，外界又有什么关注焦点呢？好的，全权。那我们说，其实暗杀事件不到24小时，在周日特朗普就抵达了共和党代表大会的举办地密歇根的米尔沃基。那媒体透露呢，当天他其实还和一些朋友、地方官员以及国外官员通了电话，还接受了几个采访，可见精神状态良好。那在接受两家保守派媒体采访的时候呢，特朗普是表示说自己完全推翻了原本准备的非常犀利、猛烈炮轰对手不诚实和腐败的演讲稿。那新的演讲稿更趋向于呼吁团结。但他自己也承认啊，对此并不乐观，因为在一些议题上美国人的观点非常两极化。但是呢，可以肯定的是，拜登和特朗普两个人过去互相攻击的气焰可能会有所缓和，表面措辞起码是会更加礼貌。那据称呢，拜登团队在枪击后也是马上暂停了所有的电视广告。那对于这一次的共和党大会，大家肯定是心有余悸，非常关心安保问题。那么共和党大会主席、特勤局长和密尔沃基市长都出来表示啊，对安保有信心。华盛顿特区还派出了数百名警力增援。另外呢，舆论肯定还是会非常关注特朗普在暗杀事件之后所展现出来的形象，以及他的副手的人选到底最终花落谁家。当然共和党的政策议题也是非常值得关注。那么4天将聚焦4个主题，分别是让美国再度富有，针对美国国内的通胀和经济议题，再度安全是针对犯罪和边境安全，让美国再度强有力是针对国际关系，尤其是以哈战争，当然也包括和中国的关系等等，以及再度伟大。那么特朗普呢，将会在这一天发表演讲。全全。好的，谢谢菲菲从纽约发回的最新消息。